今天是 PK 赛，我刚才有偷听到对手在彩排，非常的厉害，所以现在我要来呛下一下，给我听清楚啦！拜托手下留情，我会怕，拜托放我一条生路吧。你是我有时候宁愿选择留恋不放手。也许你会陪我看细水长流，그대거기나요돌아서지마说只能踢个赛，谢谢吴文芳。好，我想一下配音。一开始进来那个，因为你有一个很有点沙哑的低音，但我觉得应该是因为紧，今天有点紧张的关系，所以那个低音听起来有点哑，还是有点薄薄的。可是进到副歌就完全听得出来你音色的实力，你的声音的确很好，而且声音的辨识度也高，而且嗓子就是很特别。不过我还是觉得你的整体的表情对我来说还可以再更浓郁一些，因为你的声音这么好，但是我觉得你表情的掌控不及你的音色来的那么好，所以我觉得还有蛮大的进步空间，应该会唱得非常好。谢谢老师。问芳今天选的是《红豆》，然后是一把吉他弹唱。我必须说，第一段的歌，那个的确是蛮大的失误，因为其实几乎只有清唱，然后第一句其实就声音有一点点状况，所以第一段表现其实会扣蛮多分数的，因为那个地方其实所有的焦点都集中在你的音色还有你的技术的表现上面，所以那个地方蛮严重的。我觉得你今天用这个一把吉他来表现这个红豆，说真的，以你以往观察你以往的表现，真的会觉得蛮平淡、蛮呆板的，其实都没有什么亮点。如果你的亮点是放在这个韩文的话，我觉得其实对我来说已经比较这个状况其实是不太够的。我觉得今天的真的是稍嫌不稳定，又太平淡了一些。我觉得这首歌王菲她唱的感觉是比较冷静的，然后比较内心的。但我觉得你用这种比较不同的方式，我觉得你用大量气音来制造一种贴近的感觉，我觉得这样的面向，我觉得可以看到你不同的展现，我觉得这是值得鼓励的。那么前面呢，你一进来的那个那样子的一个清唱方式，我觉得你那个那个音处理得非常漂亮，那个地方非常好，在那个音之前有一点点破绽，但哒啦啦啦又补回来了。那在后面的整个的地方，我觉得你在吉他自弹自唱，我觉得本身这个部分就是有魅力的。
我觉得因为可能在其他选手没有人会做这样的表现，其实以超偶以来可以像你这样子的自在的弹吉他，我觉得光这个部分就是应该加分的，以我的角度来看。谢谢老师。继续来。好，谢谢老师。温老师要补充吗？我补充一下，我讲问方就好了，好不好？问方，你知道你唱一段韩文其实我觉得有点尴尬，因为只有金石基听得懂而已。可是他又不是评审，因为他唱韩文我们就也没办法，因为他是韩国来的，我们听不懂，但我们要听感情。可是我觉得你唱这个韩文，我会觉得虽然我听不懂韩文，可是我觉得并不像韩国人讲话，我觉得比较像你在背书啦。因为我觉得毕竟这不是你的语言，但是虽然 even 你很标准，可是他并没有感情在里面，你懂我意思吗？那这个东西就是你，我觉得选手要进到我们总冠军赛了，我觉得你要拿奇招，我觉得一定要说服评审，不要就是虽然花了很多功夫，可是却没有用在对的刀口上。我觉得今天这个表现，我觉得你可以做得更好，但是这个韩文我觉得并没有真的加到分。好，谢谢。好，谢谢老师。这是第四组的 PK 赛，那么从这样听起来，洪佩瑜到底可不可以第一个拿下胜利呢？我们从佩瑜的分数看起，请下分数，加油！佩瑜可不可以一战成名呢？42.9，今天高手最高的分数，吓坏了，吓坏了，吓坏了！今天最高的分数哦，谢谢。好，接下来加油，问方。好，超我对吴问方的分数，请下。吴问方的演出遭到评审们的强烈质疑，他能在积分赛中化险为夷吗？曾玉佳强敌来袭，全力备战。阿甘，我觉得。Super Idol。我从佩瑜的分数看起，请下分数，加油。佩瑜可不可以一战成名呢？42.9，今天高手最高的分数。吓坏了，吓坏了，吓坏了！今天最高的分数哦，谢谢。好，接下来加油，问方。好，超我对吴问方的分数，请下。再来，再来，12.6。好，恭喜洪佩瑜获胜，恭喜得到5000块钱。目前的战况，超偶帮以3胜1负暂时领先。然而，逐渐熟悉比赛环境的踢馆帮即将展开一连串攻势，全力反扑。欢迎，谢。